然后有什么尖毛毛的。身为女生的我都觉得非常的可口。我一直告诉他们好声音，大家好，我是康康，我又来了。因为你现在已经是我们的台柱了，欢迎台柱，谢谢，大家不嫌弃。然后因为上一次的那个联谊非常话题，大家也是反应非常热烈，真的吗？所以呢，这次呢，可是我自己也有私心啊，就是想要听一下，看看来跟我们分享一下，在联谊的场合，你自己的观察，还有你自己觉得怎么样的女生比较会受欢迎，或者是有什么小心机可以使用，让你可以纵横联谊场、纵横沙场那种感觉。对，那种联谊场合你参加过很多次，所以你应该也会发现说，哦，有哪一些女生呢、啊？她们做了什么样的事情，穿什么样的衣服，好像平均来说，男生会对她们比较感兴趣啊、哦。对，好，我觉得应该第一个就叫干净，干净，对，很干净，就是所谓干净的。我觉得因为日本女生对美的意思实在太厉害了，所以第一个你可能脸上的一些小细毛你要先除一下啊，这个很这个相当日本，虽然大家都说对有胡子是正妹，但是那个这种有胡子不能在日本真的对，所以你这个比如说眉毛这边的毛杂毛，然后或者说这边有小胡子，或者是你手上这个毛，我觉得手指的毛很危险耶，因为你拿东西的时候，人家其实会像我其实会不自觉的越注意到我手上到底有没有这个杂毛，而且日本人他们真的在意，然后又加上在罗密开这种尤其联谊场合距离这么近，那是完全挡不掉。真的，他如果发现你可能有毛的话，他就觉得你没有处理好，对，可能就会有点是这样感觉，对，你可能就丧失了一个机会这样子，然后就是毛，尖毛毛的。你要毛毛没有除干净而且我是到日本之后我才发现，就是女生们要自己注意，因为有的时候你脸上有毛，你自己是不知道的，就是你真的可以到靠近镜子，你才会发现，哎、欸，我这里有一点毛，这里有一点毛，你要这样子，对，你要很小心的去 care 一下你这个部分，这样子。就是你从来没有发现，但你细看都是，哎，我满脸都是毛。因为每一个去联谊的女生都非常漂亮，都干干净净的，所以这个算是第一关入门。清洁感很重要。其实不只是女生，男生也是。反正其他露不出来的地方就算了，但是至少脸跟手，因为一定会看得到嘛。对。然后还有一个妆感，你的妆感可能要精致一点。好难哦。没有，因为我所谓的精致就是说，你不要在你的睫毛上狂贴假睫毛啊。哦，那个太重的妆，其实变得很俗艳啊，就是很妆很浓很厚，但其实你也知道，它就是形象性的，是，对。透明感的女生其实真的很吃香，那如果你就是稍微每天都有在保养的话，你就用什么睫毛增长液稍微涂一下，然后卷加卷。我有遇过有一些去专门去联谊的女生，她很厉害，她是那种烫睫毛的啊，有日本的那种烫睫毛的笔啊，对，然后把那些睫毛烫得很翘很卷，然后再上两层睫毛膏，我觉得就很垫漂亮，但是又不会是很浓，对，就很漂亮，眼线画一下稍微有点眼影。哎、欸，可是我想问一个问题，因为我基本上都是会妆太淡哎、欸，我这样子合格吗？开始可以啊，还可以，我觉得可以，上一点点腮红啊，腮红，你那腮红可能不大够，不够是不是？对，我今天有上妆耶、欸，拜托，为了今天这个联谊的主题，好不好？然后你的耳环哦，对，我就是有点缺乏饰品，比较就是卡其拉一点，对。就这个的话，就是穿去聚餐的啊，就是吃饭的啦，这个应该是要去野餐的人，okay. 这个要进到第二阶段。像刚才今天穿的这种是衬衫，然后蓬蓬的，对，有点蓬蓬的，然后这个其实也蛮可以轻柔的感觉，是，对。然后我今天就是，如果你戴的耳环的话，就不要戴项链了。才不会很乱，对，很乱这样子。那如果你今天是戴简单的耳环，你可以戴一个简单的项链，就是你一定要有一部分是一个重点，是。而且看看手上也有戴那个戒指，对，小小的一两，就有一点可以让大家看的地方。对，拿。哎，我真的好素哦，天哪！对，比较素一点，但是也没关系啦。然后因为像我其实装扮来说的话，像我脸稍微圆一点的话，我觉得尽量穿有领子的，我就不会再线条会比较，对，我就不会再加有圆领的那个了的衣服，不会再穿，尽量不穿，这样就可以你的那个脸的延伸度就会有。哦，我根本从来没有注意过这种事情耶，我的衣服拿来就乱套了。我一直以为这还蛮基本的耶。衣服种类的话，基本上我建议大家不要穿太暴露。太过暴露就是这样子也不好。对，因为我发现有些台湾女生会有点故意穿的太暴露。哦，就真的有点。但是她真的身材很好，因为日本人是一种想象的民族，所以你有时候包得很紧，反而对他们来讲说是一种诱惑。
而且 我突然想到一个事情，是你的穿着会影响他们对于你的评价，所以如果你是比较露的人，他也会把你当成是比较玩得比较开的人。对，所以他可能就是哦，就觉得这个女生说不定我不只想跟你玩玩，不想真正跟你交往。所以如果想要认真交往，就要穿的不要太露，但是有一点小性感。小性感，对，就是像这种 V 领的，你也不要太高。可是我觉得你现在这样，这个就很刚好，就是又看得到一点皮肤，但是又不会太过。对，不会太过，这个就可以，而且是有领子的，我这边都有盖好。哇，好厉害哦！这个就怎么样？我说你穿冬天穿高领的。高领毛衣，紧身的，对，很紧身的，紧身一点点，不要太紧，不要太贴。但是你外面加一个外套，所以其实你一点都不会太不舒服啊，太起色情啊什么的。但是你如果是吃饭场合里面都是乱放，对，拿下来，你这边再搭一个亮晶晶的项链，人家就会知道你。哦哇，我觉得夏天冬天都交给你们了。看你们怎么自由运用啦、啊！我还想到我自己有一件，这边都没有露，但是它这个地方会露出肩膀，也蛮可爱的。我觉得这个可以，这个可以很适合去这样，而且也是有点小心机的，对。但是有一些更有心机的，对，有一些日本的女生，她会直接给你露肩膀。啊、你说直接手臂露出来，对，她就是穿无袖的。哦、身为女生的我，都会觉得非常的可口。日本女生皮肤白啊。啊然后又瘦又细，然后露出来你就觉得哇哦，我也是，露出来女生都哇哦，真的。而且有一些女生她在披个披肩，你就会觉得哦，这个成熟，对，成熟美。对，这种我觉得是比较让我觉得我没办法露，但是日本女生可以这样展现自己的一个很不错的方式。然后要记得喷一些香香的东西，头发香香的，头发香香的也好，衣服香香的也好。我有遇过一种我自己蛮喜欢的，是他们是衣物柔软巾的味道，会觉得很干净，干净，而且是有一种家庭感。对，我觉得这个对，你说到这个重点。还有一个，哎，我要说一下我的小心机。好好好。对，我小心机就是呢，如果是像我今天就是。稍微卷一下头发，如果头发太长了，不好吃东西会就是会弄到食物会不好嘛，所以我就会把头发绑起来，就是稍微好啦。我心里的部分就是说，其实我这边的妆不会颜色不会差太多哦，要补好对不对？免得这个色差太重。这边也会擦 foundation， 就是乳液什么都会擦这样子，然后我会就是把头发这样绑起来，然后就现在已经要吃饭了哦，对，没有，然后就稍微这样绑起来，然后这边就是有点松松的。松松的这样，然后就是这边听说好像还蛮可爱的，嗨嗨嗨，性感这样，然后就是这样绑下，然后松松这样稍微夹着，然后就开始吃饭，对，就开始吃饭，然后你看，这好厉害哦，对，而且情况都是看起来是真的很漂亮啊。然后如果我吃完饭后，我就再把头发这样放下来，再放下来，这样就不着痕迹的放下来，而且你就可以一次在同一个场合让男生看到不同的面相，没错。哎，下次好心机哦！我觉得这个，因为其实大家应该都知道，很多男生都说他们喜欢看女生这样子绑起来的样子啊。然后，可是你有这个机会，就是让大家又看到你放下，你放下，这种美，头发杀了我 ，sorry， 太长。然后你又可以弄起来，然后又让大家看到这里。对，然后但是你这边的有一些头发就要修一下，要自己先修好，先修一下，打开又一大堆杂毛，然后涂就是涂一些那个什么。美白这东西，让你的肤色不会看起来不均匀。学起来好，学起来，笔记先抄快点。小地方可以让大家就是参考一下。参考姐，参考姐，感谢今天连衣大神跟我们分享这么多小撇步。之前有人在问看看的 Instagram， 已经不止一个人问了，所以呢跟大家讲一下，如果大家想看到看看发 Instagram 的话，可以 follow 我们 JTouch 的官方平台，完全就是看看在管理，然后文章也是他写，然后有的时候也会看到一些他平常出去玩的照片，所以大家可以 follow 一下喽，一些我自己的照片上去。不要脸，也没有，大家是想看你喽。谢谢大家，感谢大家，拜拜。